好，昨天我们最后是有把这个 KGO 是有把这个叫什么两条直线之间的夹角，还有两条直线之间的夹角的方法跟过程教大家。然后你看到这个画面是李二的笔记本，因为我早上的时候不小心开到李五来教，所以今天就会用李二的笔记本，没有差啦，反正我明天再换回去就好。我不小心开错，开到李五的教他们了，所以就乱掉。OK，然后15A 的 CD 可以做啊，然后预定是拜四交，可以预定是拜四交，然后我跟大家解了13题的第一小题，所以你真正要做的题目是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OK，剩下做的题目也只有10题而已。然后你看到题号到15，就表示这一张的 CT 应该至少是有15题的，可是我们只有做这里的10题，OK，剩下的题目是你自己在复习或者做其他事情的时候需要花时间去处理的，OK，不可能只有做我勾呢，不可能会啊，OK，这两天如果你有开始在做三角函数证明题那些的时候，你应该是会足够困扰啊，就是什么时候要做左边，什么时候要用什么公式，你问我回答不了你啊，我只会跟你讲经验无交，没有别的东西啊。我只会这样回答吧。我问了几个人问我都是这样，老师，我要讲懂什么时候是左边，什么时候是右边，没有答案呢，没有答案呢，对对对，没有答案。好，然后要花一点时间跟你讨论一下15A 的第三题哦，因为它整个题目的叙述很冗长，要做的事情也很多，所以花一点时间跟大家讲一下。然后这段部分是有录音的，所以不用太担心哦，而且是这一堂课的一开始，大家找的时候不用这样辛苦。好，15A 的第三题。给数 A 第三题第一句话讲的是 by means of a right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所以 right angle 指的是直角，isosceles 是等腰，所以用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deduce that sin 四十五度等于 cosine 四十五度等于根号二分之一。sin 四十五度等于就是要求你去把这个特别角的部分找出来啊。所以你先去准备好一个，可以先去准备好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等腰直角三角形的两条直角边一定是等长啊，因为也只有那两条边可以等长，所以用这个等长的关系去找到，会去找到45度的 sin 和 cosine 都会是根号二分之一，因为你知道它的两条边是一了嘛，所以它的斜边就可以用毕氏定理去把它找到是根号二哦，像这样，给你画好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然后就把这边假设为一，还有它们的比例是一啊，我这样你用毕氏定理就可以找到它斜边的比例会是二，然后 sin、cos 就解决哦，因为等腰直角三角形的两个角度都会是45度。OK，如果你真的不懂这部分在做什么的话，你可以上那个董总易起学的网站去找初三下册第七章三角函数，你就会看到为什么他会讲啊，他里面会解释清楚。我这边就不跟大家解释了。董总易起学网站那个班主任已经给过你啊，你就用全班共用的账号进去找初三数学下册第七章，OK，三角函数就会找到。这是第一件要做的事情，接下去第二件要做的事情，题目要求你证明这个东西。OK，题目要求你证明这个东西的展开是会长这样，所以你就去把这里做 cosine 四十五度加 a 的展开，cosine 四十五度加 a 的展开在这里，cosine a 加 b。cosine a cosine b 减 sin s i b cosine sin，你把它展开完，你就会可以抽取 cosine 四十五度这边，可以抽取 cosine 四十五度，然后你就可以证明到这件事情。然后另外一个要证明的东西是 sin 四十五度加 a，所以做事情跟 cosine 一样，只是这次会用的是 sin 加的公式 sin 加 cosine。可以展开完之后抽取根号二分之一就解决了。所以到目前为止是这三个要做的事情。接下去题目要求你 deduce cosine a 是这一坨东西。OK，这一整堆东西，很明显，这里要你做的事情就是拿这两个上面这两个来做，所以你要做的第一件事情是先把这根号二移过去，嘿，根号二移到左边去，所以这时候你就会有根号二 cosine 四十五度加，写错，啊对，cosine 根号二 cosine 四十五度加 a 会等于 cosine a 加 cosine 减 cosine a 减 sin a，然后第二行你会有根号二 sin 四十五度加 a。会等于 cosine a 加 sin a，然后把这两个方程式相加就可以了。你把这两个相加，你相加之后，你就会发现这两个一加一减会变成二 cosine a，然后这一加一减就不见掉。再把二移到左边去，就证明这一整堆东西啊。
okay, 这个是 deduce 的部分，然后题目要求你最后还要 state the corresponding result for sin A， 所以 state the corresponding result for sin A 指的是要求你 cos， 如果 cos A 可以表达成这样的话，问你 sin A 的表达式应该也会有什么根号二，然后里面一堆东西，然后你把这个 sin A 的部分 state 出来。Okay， 然后对同学来讲的理解就会是中间应该是直接变减就解决哦，可其实不是啊， okay， 它其实不是只有中间变减，因为当你在做这两个东西的时候，我把这两项想加 sin 会不见掉，只留下 cos， 这样我今天如果要留下 sin 而已， okay， 这样我今天如果要留下 sin 而已的话，我要做的事情是减， okay， 我要把你看到这两项东西拿来减，而且比较推荐做二减一，可以比较推荐用做二减一，因为二减一的时候，你的这个 sin 才会出现正的二 sin a 嘛。如果你拿来一减二的话，就会变成负二 sin a， 你又要处理那个负号，很烦，所以选择跟大家讲做减的。所以这个 sin a 的结果其实就是 sin 同样的东西减掉 cos 同样的东西哦，就不是单纯的把中间变减而已，而是 sin 要写在前面哦。OK， 这是第三题要做的步骤，总共会有五个流程要做。可以，总共会有五个流程要做。第一个是先证明，第二个是要 prove that， 然后两项部分哦，可以两个部分。好，就这样。OK， 这是15A， 礼拜四啊。OK， 剩下的题目没有要跟你讲，你就自己做就好。然后我回到课程。OK， 今天我们要进到 15.3 double and half angles。Okay， double 的意思是双倍，所以这里应该要表达成双倍角，可是我们会很直接跟大家讲把它描述成倍角就好、哦、okay， 所以这里我们要学的东西是倍角公式， okay， 倍角公式 half angles 指的是半角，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学的东西是半角公式。下个月这一节课会有校外老师来视察哦，到时候会再跟你讲教的内容。基本上应该是我应该阿嘎得到会教什么啊，然后如果结束不够的话，就会把昨天的节啊或者是其他节拿来写习题哦。我不会先教你一次，然后再到这一节课的时候再教你一次，但是我会为了这一节课要教我要教的东西，然后调整一下我们上课的流程，但是不会跟理二冲突啊，就是如果今天本来应该要在这节课的东西突然间变成要拜一教，变成我拜六就教完我应该要教的东西好吗？这样拜一的节我就会安排大家写习题，对，我就会给你写习题，然后理二也会跟着一起写，就这样吧，没有什么，我不会先教你一次然后为了我的视察然后再教你一次，不会，我一定还是会在视察的过程中教你全新的东西，不然视察就没有意义了，就是还是要教新的东西才有用啊，他才可以看到我到底是想教大家。如果教一个你已经会的东西的话，这样真的是在浪费你的钱了。好，所以这边我们要做倍角公式。所谓倍角公式，就是指所谓的角度会变成两倍哦。所以之前我们是有画过两倍的图啊，就是 y 等于 sin 2x 的图。现在我们要把这个 y 等于 sin x 的这个表达式写成三角函数的公式，因为这张我们学的东西全部都是公式嘛。好，所以这里 sin 2x 我们要讲把它理解成公式，我们会用 sin 的和角公式。OK， sin 的和角公式 sin x 加 x， 所以 sin x 加 x 等于是 sin a 加 b 的公式展开。来，同学 ，sin a 加 b 的公式是什么？展开公式是什么？你还没有背熟是没有错啊。讲sin口加cos就好。可以，以后问的时候就这样回答就可以了。你还没有背熟是没有错的啊。把那样公式纸印出来，印个七八张，贴在一个随便你看得到的地方哦。可以电脑前面啊，电视机上面啊，你的睡房门口啊，床头啊，厕所门口啊。可以，最重要的事情是你的冰箱啊。对对，最重要的事情是你的冰箱。好，所以 sin a 加 b 的展开式是 sin cos cos， 所以这边我们就会把它写成是 sin cos 加 cos， 可以 sin cos 加 cos。OK，
OK sin cosine， 然后 sin 是加的时候，中间就会是加，然后把你对应的前面的写进去，后面的写进去。OK， 这里你不会看到差别啊，因为全部都是 x 吗 ？OK， 因为这里的 a 加 b 都是 x， 所以就是全部都是 x 来的。OK， 所以记的时候这样记就好。OK， sin x cosine x 和 cosine x sin 是一样的东西，所以就是一加一等于二的意思。所以 sin 二 x 的公式出来哦，二 sin x cosine x。这是 sin 的背角公式，解决。好，接下去我们要做 cosine。所以 cosine 的背角公式也是一样，我们会把它写成 cosine x 加 x。来 ，cosine 的展开式。cosine sin。好，cosine 的时候跟 sin 倒反哦，因为 sin 的部分如果今天是 a 加 b， 就会是 sin 加 cosine，cosine 的时候不一样 ，cosine 加的时候会是减的，所以这蛮麻烦的啊，所以这边就会变成 cosine x cosine x sin x sin x， 好 ，cosine x 跟 cosine x 相乘是 cosine 平方 x， 请你把平方写在 cosine 的上面，不是写在 x 的上面，不是把它写成这样啊 ，OK， sin x 平方和sin 平方 x 不是一样的东西哦，这个东西指的是 sin， 然后 x 跟 x 自己取平方，这个东西指的是 sin x 这个东西要取平方，两个东西是不一样的啊。好，这时候我们就会得到 cosine 2x 的公式哦，可以 cosine 2x 的背角公式叫做 cosine 平方 x 减 sin 平方 x。所以你就会发现它跟 identities 很像哦， OK， 你就会发现它跟 identities 很像，因为 identities 讲的是 sin 平方加 cosine 平方会等于一， OK， identities 讲的是 sin 平方加 cosine 平方会等于一嘛，所以这边是减哦，而且是 cosine 在前面，而且是 cosine 在前面。然后我要提醒你一下，我这边写 s 平方加 c 平方等于一，这东西是我做笔记跟我在旁边讲的时候才会这样写的。所以你的笔记、测验、考试还是任何时候，我都没有教过你这样子写，我只是在旁边这样写的时候才会这样写而已。可以不要以为这东西是笔记来的啊，你写给我这样的东西，我就会退你的作业。因为我没有教你的东西哦，你都可以写了哎。像我这样子写，我都怕你会照着我写的写。好，这样这东西不是写爽了啦，因为这边是平方嘛，你会看到这个表达式里面也有 cos 平方跟 sin 平方，也就是讲我可以对这个 cos 的，我可以对这个 cos 的背角公式去做转换，因为它们都是平方，所以我们学过 sin 平方加 cos 平方等于一的时候，我可以从这边知道 sin 平方会是一减 cos 平方， cos 平方会是一减 sin 平方，这两个东西是我们在学 identities 的时候就已经有用过的东西。OK， 就已经是有用过的东西。好，所以在这边我们就可以选择去把 sin 替换掉。OK， 也就是讲这一整个方程式，我除了可以用这个表达式，除了可以用 cos 平方减 sin 平方以外，我也可以在这边去把 sin 平方替换掉。所以原本的公式是 cos 平方 x 减 sin 平方 x， 我可以在这里把 sin 平方 x 换成一减 cos 平方 x， 整个公式就会在这里换成二 cos 平方 x 减一，负负得正。OK， 这公式也会在这里可以去转换前面的 cosine， 所以公式也可以在这边换成是前面的 cosine 替换掉，所以前面的 cosine 替换掉它一样会变成一减 sin 平方 x 减 sin 平方 x， 整个公式在这边就会换成一减二 sin 平方 x， 所以 cosine 平方 x 的 cosine 背角公式可以 cosine 的 2x， 这个公式总共有三个，第一个是 cosine 平方减 sin 平方，第二个是二 cosine 平方减一，第三个是一减 sin 平方，一减二 sin 平方，可以三个公式都要会，可以在你的公式值的这边 ，cos 二西塔可以写成这三个 ，cos 平方减 sin 平方，二 cos 平方减一，还有一减二 sin 平方，可以三个公式啊。
好，解决。所以这两个公式是属于sin跟 cos 的倍角公式，加去我们当然就是要讲 tangent 哦。哎，这时候我们需要去把 tangent 的公式做类似的，可以做类似的展开。哎 ，tangent 2x 哦，如果我们要去做类似的展开的话，总共有两种做法。哎，第一种做法是 tangent x 加 x， 第二种做法是把它写成 sin 除 cos。所以我们总共有两种做法。哎，这里我们会选择的方法是做前面的这个。我们不会去做后面的那个，哎，哎，为什么不会做后面那个哦？是因为这里是 tangent 吗？我会希望我的 tangent 等下公式出来的时候，它也是 tangent， 他们一家人。OK， 我不会在这边选择去做 sin， 是因为 sin 的展开式是二 sin cos，cos 的展开式是 cos 平方减 sin 平方，这两个东西的展开式它都跟 sin 还有 cos 有关。这样我的左手边是 tangent， 我不会希望我的 tangent 的公式展开出来是有 sin cos 也很麻烦的。OK， 当然最理想的状态当然就是 sin 的展开式里面只有 sin， 可是同学做不到了。可是 sin 的展开式里面不会只有 sin 啊，它一定会 sin 和 sin 掺在一起用，然后 cos 的展开式也一样，它也是会有 cos 跟 sin 掺在一起用，这没有办法了，这是无可避免的。但 tangent 可以避免的，所以我们不会去三八把它变成这样。喂，我要跟你讲的东西是不是这个东西错？这东西也对，只是这东西麻烦，它也可以做到答案的。这个东西的展开式依然可以做到 tangent 2x 的展开式，也就是我们等一下会做出来的那个 tangent 的公式，它也可以做到。只是在相比之下，我们会选择直接做这个会比较简单，因为 tangent x 加 x 的公式我们已经会了。OK， tangent x 加 x 的公式我们已经会了。来 ，tangent 的展开式。一减 tangent tangent 分之 tangent 加 tangent。OK， tangent 的部分跟 sin 是一样啊。OK， tangent 跟 sin 是一起啊。这可以，这是可以一起记的，就是 tangent 的正分子就会是正，但 tangent 的分母会跟着变负号啦。所以这里如果是减的话，这样 tangent 这里也会是减。OK， 如果这里是减的话，这里也会是减。然后公式分子的地方会变成 tangent x 加 tangent x， 分母会变成一减 tangent x tangent x。所以分子在这边就会变成2 tangent x， 还有分母会变成一减 tangent 平方 x。OK， 这东西就是 tangent 的两倍角公式，解决。好，这是两倍角公式哦，所以你就会发现我们又完成公式表里面的其中一格，可以这一整个东西都解决哦。OK， 接下去我们会进到半角。OK， half angles 半角公式，然后这里要很坦白跟大家讲，这里我们会学的半角公式是很少用到的。OK， 我们真正在使用的半角公式是另外一个，就是比较常会用到的
也叫半角公式的一个定理，是比较常会被使用到的。可以，过后教到的时候会告诉你。好，来半角公式。哎，半角公式的整个沿用哦，都跟倍角公式有关。也就是讲，我们学过的第一个倍角公式是 sin2x 的倍角公式 ，sin2x 的倍角公式是2 sinx cos x。Okay, sin2x 的倍角公式是2 sinx cos x。好，这时候我们为了让它可以变成半角公式，我们在这边 let， okay, let 我们的 x 变成 c 大除2。好，当我们把 x 列成 c 大除2之后，整个公式在这里会变成 sin 2乘上 c 大除2，右手边是2 sin c 大除2 cos c 大除2。然后这时候你会发现左边的这个2可以越掉，所以一整个公式就会转换成左手边是 sin 西塔，右手边是2 sin 西塔除2 cos 西塔除2，这个就是半角公式。好，所以 cos 2x 的公式是 cos 平方 x 减 sin 平方 x， 还有另外两个哦，还有2 cos 平方 x 减 e， 还有 e 减2 sin 平方 x。所以这时候它其实一整个东西也可以像 sin 这样，或也可以像 sin 这样换成是半角公式，左边会变成 cos x， 我们用 c 大了，不然你会很乱。给左边用 cos c 大，右手边就会变成 cos 平方 c 大除2减 sin 平方 c 大除2。等于2 cos 平方 c 大除2减 e， 还有 e 减2 sin 平方 c 大除2。可以，这一整串都是半角公式。好，来天卷。Okay, 所以天卷也是有着一模一样的情况哦。所以天卷 2x 的公式叫做2 tangent x 除 e 减 tangent 平方 x， 所以它的半角公式就会变成 tangent x 等于2 tangent 半角除 e 减 tangent 平方半角。Okay, 我们在这边哦的半角公式里面啊，Okay, 刚开始我们进例题的时候会使用这个多一点，最一开始的时候。Okay, 后期的时候哦，这两个半角公式真的是超好用啊。它不是这样用啊，它会用别的形式出现在大家面前，然后它很好用。对。
所以我们过后交到的时候会跟大家讲细一点，就是哪些地方是比较需要在意的，哪些地方会很需要跟大家讲，会讲得很仔细。好，就这样。OK， 这部分就是我们现在在做的半角的公式，所以我们已经学了两倍角，可以学了一半的角度。OK， 接下去我们应该要讲的东西是三倍角。OK， 这三倍角的部分老师要等到明天早上的时候才跟大家解。等一下，怎么写错字啊？那填卷好像错啊？哪里错？二填卷除一减填卷平方啊？半角哪里错？看公式值啊，不一样啊。填卷一倍角等于二填卷半角除一减填卷平方半角，哪里错？我写到 x 啊，哦，写到 x 会错啊，哦，对对对，写到 x 会错啊。Okay， 因为三倍角要等明天才讲哦，所以剩下的时间要跟大家讲的东西是别的东西哦。OK， 我要跟你讲的东西是三角函数的公式哦。OK， 三角函数的公式的情况是这样子的。OK， 它的公式的使用，坦白讲是变化很大的。我打个比方哦。OK， 我们最一开始学的公式是 identity 说，恒等式。OK， sine 平方西塔加 cos 平方西塔等于一。哎，这样同学，我再反过来问你哦，如果今天我写 sin 平方 a 加 cos 平方 a， 它会等于一吗？会啊，它会等于一啊，角度换一个代数吧，哎，一样的东西吗？以此类推，这样我爽，我可以写 cos 平方 b 加sin 平方 b 加 cos 平方 b， 哎，是一啊，可以，这一定没有问题的，哎，这一定没有问题，好呀，所以这堂课没有问题，我擦掉啊，没有影响啊。好，这样现在问题是什么哎？现在问题是三角函数的角度是可以这样子换的，但是它的公式是不能换的。也就是讲哦， sin 平方 theta 加 cos 平方等于一啊，是不会有 sin theta 加 cos theta 等于一的，永远都不会有这个公式的。不是我今天对它开根号就会耶，对它开根号本身就已经是一个错的流程了啊。Okay， 我在不讨论那个错的流程底下，我要跟你讲它是不能这样子换的。三角函数的公式唯一能替换的只有角度，而且它的角度替换很好用。喂，什么意思？今天哦，我们学倍角公式的时候 ，sin 2x 等于2 sin x cos x。喂，我对这三个角度全部都除二，所以今天我在左手边的地方，针对这个角度的地方我除二，针对这个角度的地方我除二，针对这个角度的地方我除二，这样我的公式在这里变成 sin x 等于二 sin x 除二 cos x 除二，这个公式是对的。也就是讲哦，今天我们学的这个公式啊，最重要的概念其实是 sin 等于二 sin cos。你真正要记的东西只有这个东西，只有这个你看到的三角函数方程式，而且你真正要知道的内容包括左边这边一定要是所谓的两倍，这边一定要是所谓的一倍，这公式就成立哦。给大家一个例子哦，所以今天 sin 4x 哦，我也会有啊， sin 4x 叫做二 sin 2x cos 2x， 这是对的三角函数方程式公式。以此类推哦， sin 16a 就会变成2 sin 8a cos 8a 哦。只要左边这边是两倍，右边这边是一倍，这公式永远都成立，永远成立。OK， 以此类推哦，
哎，以此类推啊，这样这个方程式左边是两倍，右边是一倍吗？可是我的这个公式是没有什么两倍一倍的问题的嘞。这样今天我把你现在看到的这个 identities 哦，里面的角度都一起换掉，我把它换成 sin 平方 2a 加 cos 平方 2a， 请问它还会等于一吗？会，它会等于一，因为这两个角度只要一样，这个公式就成立。这两个角度只要不一样，它公式就不会成立。这个才是三角函数真正在学的时候哦，一定要注意的流程。你一定要懂它今天的角度是可以这样子换的，只要公式成立，它就成立哦，公式不成立，它就不成立哦。所以哦，以此类推啊，今天我们刚讨论的是这两个是属于 sin 的情况吗？这样我今天换了，我换成 cos。如果今天我的左手边是 cos 五 a 哦，这样我的右手边是可以写成 cos 平方五 a 除二减 sin 平方五 a 除二，这个公式会对的嘞，因为这边是两倍，这边是一倍，这个角度乘二要等于它，它只要合理了就可以了。它公式的要求是这两个角度要一样，然后这两个角度乘二要等于前面，它就成立哦。这样讲这个是为了什么呢？哎，讲这个是要告诉你哦，三角函数的题目啊是可以随便换的，你永远都做不完全部的三角函数题目，因为它随便换一个代数就变成一个题目，它里面的角度只要合理就成立哦。所以你以后学的所有三角函数哦，你都要知道，你真正在背的东西其实只有这里的 tangent，然后这里要两倍 ，OK， 这里是二 tangent， 然后这里是一倍，这里是一减 tangent 平方，然后一倍。你真正要背的东西是这个，而不是其他那些什么公式的展开还是有的没的，不用啊，你只要背这个就够，你只要背它们之间倍数的关系就很够。好，今天没有跟大家讲证明哦，但是还是可以给你看一题证明的题目啊。讲完三倍角之后，我们会进证明，可以，我们会进其中一题证明，但你不用太在意啊，不用先抄啊，因为都还没有做嘛，你还没有写三倍角笔记耶，这会教你也不用紧张。喂，你会看到这个公式长这样，对不对？这叫你证明的东西，左手边是这样，右手边是这样吗？喂，这样今天哦，同学，我只要测验改成这样就变成一个题目哎，我测验变成 tangent 二 x 加 cotangent 二 x 会等于右手边二除 sin 四 x， 哎，这就是一个新的证明题哦，而且你一定证得到，你证得到这个就证得到这个。没有任何理由是你站到左边站不到右边的，没有这种事的。这样我今天再换哦，我把公式变成左手边是 tangent 半角加 cotangent 半角，右手边是二除 sin 一倍角，这公式也站得到啊。右边是一个题目哦，你又不会做。所以为什么会跟大家讲三角函数这样麻烦，就是很多东西要去处理，然后它好像不是那么好背，又要概念又要做多。可以，通常有概念的东西是概念会了就可以解了，通常有做多的东西是做够多就会了，不会有同时两个都要。三角函数就是这样，它两个都要。所以当你问我做左边比较快还是做右边比较快的时候，我直接跟你讲经验哦，我没有别的东西可以跟你讲，只要你做够多就可以了。哎，好事什么？好事是等下测验是没有考这个的，所以不用紧张，没有考这个，我没有去改角度，我一倍角就够了，全部一倍角不？你就够乱了。OK， 所以你就可以知道，其实出题蛮简单，把那角度改一下就好啊。而且重点是在学生的世界里面哦，这边是 x 吗？我改成 西塔，他就觉得是不一样的东西啊。我换成 西塔 就好啊，就够了，他就觉得是不同，而且我还可以把左边右边倒反哎。我这边 left hand side 这边 right side 还会觉得是不一样的题目。就这样 ，OK， 跟初中完全不同哎，初中的东西是只要你做得够多，一定可以会。高中不是哎，做够多还不够，还要你真的会。我们这节课上到这边。谢谢大家，等下提早进来啊，不要等到五十分才进来。笑死。